大家好，我是香港注册中医师张宝云 Cecilia。 今天我们就会探讨市面上有很多护肝的产品，个个都想着、啊、我的肝好像不是几点，需要搞一搞它。其实可以怎样选一些护肝产品呢？首先我们要理解到有些什么情况会导致我们肝脏会受损的。其实这个是很多都市人的问题来的，譬如说睡觉时间，很多人是捱更底夜，不论你因为工作又或者是贪玩，这些都会很损伤我们肝脏。因为我们肝胆经其实在11点到凌晨的3点就是刚刚行到这个时候。如果你说经常捱更底夜，即是说你会减少了一些血流量去到一些相关的脏腑里面，变成它的功能就会差一点。当我们肝是差了的时候，就会很容易我们免疫系统会差，我们的情绪会有影响，第三就是我们可能肠胃都会有影响的，这些全部都有关系。第二就是可能如果你说经常喝很多酒的，这些都会即顾名思义一定会伤到肝。最后一个人就是情绪，很多人都忽略了自己的情绪。其实我们中医就说有七情，每一个情绪都会影响到我们不同的脏腑，而在肝胆的位置呢就会跟我们愤怒会有关系的。譬如说人很敏感的，经常都会发脾气，又或者是经常都很不开心很郁结，这些都会伤到肝的情况。所以不论是这些情况呢，其实应该开始注重你的生活习惯，然后才去想选什么的护肝产品会比较理想一点。市面上的护肝产品应该去怎样选呢？始终都是一些保健产品，我们会建议一些可能平和一点 的产品。譬如说灵芝都可能做了一些很多的 research， 即是里面都会讲到说、灵芝其实可以提供我们的肝的功能的，我们都会增加我们肝细胞的活动量。另外一种药叫做五味子，五味子是属于一些比较酸性的东西，通常酸东西都会帮助到我们肝的修护的，所以这个是不错的选择。咁最尾可能有啲人諗下，蒲公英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喎。譬如話一啲清熱解毒啊嘅情況，咁但係呢個要注意啦，始終佢都係啲叫清熱嘅產品啦。咁如果譬如話你係比較虛寒啲嘅，即係容易手腳冰冷啊，或者係本身個腸胃都係容易肚屙嘅朋友咧，咁呢啲就唔係好適合啦。咁所以最終你都係要選擇睇自己嘅症型啦，問下你嘅中醫師究竟乜嘢嘅產品係最好嘅。